加勒比海的天空被乌云压得极低，仿佛一张随时会降下天罚的巨幕。暴雨来得毫无征兆，豆大的雨点如钢珠般砸在黑珍珠号的甲板上，发出密集的噼里啪啦声，瞬间在木板上汇成溪流。林深蜷缩在船舱角落擦拭收纳瓶，潮湿的空气让瓶身的符文泛起一层朦胧的光晕。突然，符文如疯了般疯狂闪烁，刺目的光芒穿透雨幕，将周围映照得如同白昼。还没等他反应过来，一道幽蓝色的漩涡在甲板中央凭空出现，伴随着刺耳的金属摩擦声，那声音像是千万把利刃同时刮擦铁板，震得人耳膜生疼。一艘造型古怪的船只从中缓缓驶出，这艘船完全颠覆了众人的认知。浑身布满交错纵横的铜制管道和齿轮，那些齿轮相互咬合转动，发出咔嗒咔嗒的声响，仿佛是某种巨型机械生物的心跳。烟囱里冒出的不是黑烟，而是泛着荧光的紫色蒸汽，蒸汽在空中飘散，形成诡异的图案。船帆上印着复杂的机械纹路，每一道纹路都闪烁着微弱的蓝光，像是流动的电路。船头的船首像竟是一个戴着护目镜、握着扳手的机械人，他的双眼闪烁着红光，透着冰冷的机械感。船员们穿着锃亮的金属铠甲，铠甲表面反射着闪电的光芒，手中的武器闪烁着诡异的蓝光，那光芒仿佛蕴含着毁灭的力量。这是什么玩意儿？巴博萨瞪大独眼，弯刀差点掉在地上，三角帽被雨水浇得透湿，沉甸甸地压在他的头上。他的喉结上下滚动，声音因为震惊而微微颤抖，脸上的刀疤也跟着抽搐。我在海上混了大半辈子，从没见过这种怪船。老海盗的眼神中充满了恐惧和疑惑，仿佛看到了来自地狱的怪物。林深握紧收纳瓶，瓶身传来的热度几乎要灼伤他的手掌。他缓缓走上前，每一步都像是踏在棉花上，双腿有些发软，但眼神却异常坚定。船舷放下一架金属绳梯，冰冷的金属表面还在往下滴水。一个身着黑色皮质长风衣、戴着青铜面具的人走了下来，他的脚步沉稳，每一步都在甲板上发出清脆的声响。林深船长，那人的声音经过机械变声，听起来冰冷又空洞，仿佛没有一丝感情。我来自50年后的未来。他随手扔出一本布满锈迹的金属手册，手册在空中划出一道弧线，落在林深脚边，溅起一片水花。林深弯腰捡起手册，金属表面的锈迹粘在他的手上。翻开的瞬间，他的瞳孔猛地收缩，心脏仿佛停止了跳动。手册里的全息投影闪烁着，画面中他身披黑色长袍，衣摆上绣着复杂的符文，站在一座巨大的平行要塞顶端。要塞周围漂浮着无数艘沉浮的海盗船和颤抖的皇家海军战舰，天空中乌云密布，闪电在云层中穿梭，整个场景充满了压迫感和恐怖气息。在我们的时代，你成了掌控整个加勒比海的独裁者，用收纳瓶的力量奴役所有人。面具人冷冷说道，语气中带着一丝嘲讽和警告。这艘船就是来阻止你走向那个未来的。船舱内一片死寂，只有雨水敲打甲板的声音，仿佛是命运的鼓点。威尔脸色苍白如纸，嘴唇动了动，声音颤抖地说，船长，这不可能，对吧？他的眼神中充满了不安和疑惑，双手不自觉地握紧腰间的剑柄，仿佛这样能给自己一些安全感。林深的手指深深掐进手册边缘，指关节泛白，几乎要将手册捏碎。我不会变成那样。他的声音低沉而坚定，但额头上的冷汗却顺着脸颊滑落，滴在手册上。但这艘船必须消失。他带着未来的信息，留着就是个定时炸弹。他抬头看向那艘蒸汽朋克船，眼神中充满了挣扎和决绝，仿佛在与内心的恐惧和迷茫做斗争。面具人突然举起手中的能量枪，枪口对准林深，枪身闪烁着危险的蓝光。想摧毁他，先过我这关。随着他的动作，船上的机械炮台纷纷转向，发出令人牙酸的齿轮转动声，仿佛是巨兽苏醒的咆哮。动手！林深大喝一声，声音在雨幕中回荡。黑珍珠号的船员们立刻抄起武器，有的举起弯刀，有的拉开弓箭。海怪们也从海中探出身影，巨型章鱼怪的触手拍打着海面，火焰海龙喷出熊熊烈火。战斗一触即发，能量枪的蓝光与火炮的火光在雨幕中交织，形成一片绚丽而危险的光影。金属碰撞声、喊杀声混着雨声，震耳欲聋，整个海面仿佛都在颤抖。林深趁机冲向蒸汽朋克船，雨水模糊了他的视线，耳边是呼啸的风声和爆炸声。收纳瓶在怀中剧烈震动，仿佛要破体而出。他跃上甲板，避开迎面射来的激光，那激光擦着他的衣角飞过，烧焦的布料散发出刺鼻的气味。他将瓶口对准船体核心，大喊，收纳！瓶中射出的光链缠住船体，光链闪烁着耀眼的光芒，
与船体上的蓝光相互碰撞。面具人冲过来试图阻止，却被巴博萨的弯刀拦住。小子，我虽然不懂什么未来不未来，但我信你。老海盗咧嘴一笑，缺牙间喷出雨水，脸上满是决绝和信任。随着一阵天旋地转，整个世界仿佛都在扭曲。蒸汽朋克船被吸入收纳瓶，船体周围的空气发出嗡嗡的声响。但就在船消失的瞬间，无数金色沙粒从虚空中涌出，纷纷钻进收纳瓶。那些沙粒在空中划出金色的轨迹，宛如一条条金色的丝带。系统提示音响起，获得稀有资源时间之沙，可用于改写局部时空。林深瘫坐在湿漉漉的甲板上，雨水冲刷着他疲惫的脸庞，身上的伤口传来阵阵疼痛。他望着手中的收纳瓶，里面的金色沙粒缓缓流动，宛如一条微型的时间长河，闪烁着神秘的光芒。未来由我自己来决定，他轻声说道，眼神逐渐变得坚定，仿佛在向命运宣战。而巴博萨则凑过来，独眼好奇地盯着沙粒，这玩意儿能换几箱朗姆酒？惹得众人在紧张过后发出一阵苦笑，笑声中带着劫后余生的轻松和对未来的迷茫。暴雨依旧在下，黑珍珠号缓缓驶出这片海域，船尾留下一道长长的水痕。而那个关于未来的恐怖预言也随着时间之沙的获得变得不再那么确定。但林深知道，前方的路只会更加充满未知与挑战，每一步都可能改变命运的轨迹。加勒比海的上空仿佛被巨兽撕裂的黑幕，铅灰色乌云翻涌着，雷电如银蛇般在云层间疯狂扭动，撕裂天际。黑珍珠号的甲板在狂风中剧烈震颤，船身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仿佛随时会被这股力量撕碎。林深怀中的收纳瓶突然爆发出刺目的金光，光芒如同太阳坠落海面，照亮了整片海域。系统提示音在他脑海中炸响，终极任务触发，挑战海神投影。在瓶中领域内击败海神，方可掌控加勒比海的终极力量。那声音仿佛来自远古深渊的轰鸣，震得他耳膜生疼，连心脏都跟着剧烈跳动。终于来了！林深握紧拳头，指甲深深掐进掌心，在皮肤上留下月牙状的血痕。他的眼神中燃烧着炽热的斗志，如同两簇永不熄灭的火焰。转头看向船员们，巴博萨独眼闪烁着兴奋的光芒，那只独眼像是燃烧的火把，弯刀在手中上下翻飞，发出嗖嗖的破空声。哈克正紧握着新打造的海魂合金炮弹，粗糙的手掌在炮弹表面来回摩擦，仿佛在安抚一头沉睡的猛兽。威尔则将剑拔出半截，剑身映出他坚毅的脸庞，又猛地插回剑鞘，金属碰撞声清脆而决绝，仿佛在为即将到来的战斗蓄势。随着收纳瓶光芒大盛，一股强大的吸力将整个黑珍珠号卷入一片晶莹剔透的玻璃空间，四周是无边无际的透明壁垒，折射出无数个扭曲的光影，脚下的海面也是玻璃质地，倒映着众人紧张的面容，连呼吸都变得清晰可闻。远处，一座由海水凝聚而成的巨型宫殿缓缓升起，海浪拖着宫殿，仿佛托起一座移动的海底城堡。海神卡吕普索的投影踏浪而来，他的鱼尾摇曳间掀起万丈巨浪，每一道浪花都闪烁着珍珠般的光泽，威压如同实质般压得众人喘不过气，连站立都变得艰难。渺小的人类也想挑战神的权威。卡吕普索的声音回荡在整个空间，带着无尽的轻蔑，仿佛在嘲笑一只不自量力的蝼蚁。他一挥手中的三叉戟，无数由海水凝成的战船从四面八方涌来，船头雕刻着狰狞的海兽，张开的巨口中喷出蓝色的水雾，船帆上闪烁着令人心悸的蓝光，符文在帆面上流动，仿佛有生命一般。林深深吸一口气，努力让自己狂跳的心脏平静下来，可剧烈的心跳声还是在耳边轰鸣。全体听令！他大喊道，声音在玻璃空间中不断回响，震得耳膜发疼，启动所有海怪力量。话音刚落，收纳瓶中光芒连闪，火焰海龙率先冲出，口中喷出的烈火如同一条火龙，在玻璃壁上留下焦黑的痕迹，高温让空气都扭曲起来。巨型章鱼怪的触手横扫而过，如同巨大的鞭子将逼近的敌船狠狠拍碎，木屑纷飞。毒刺鱼怪则吐出大片毒雾，毒雾所到之处，海水沸腾翻滚，发出咕嘟咕嘟的声响。然而海神的力量远超想象，他轻轻一笑，笑声如同冰锥刺入众人心中。那些被击碎的战船瞬间重组，仿佛从未受到过伤害。三叉戟一挥，一道巨大的水刃朝着黑珍珠号劈来，水刃闪烁着寒光，所过之处空间都泛起阵阵涟漪。林深脸色大变，苍白如纸，急忙指挥海怪们组成防御阵线。火焰海龙与章鱼怪的力量交织，形成一道火与触手的屏障，可水刃劈下的瞬间，屏障剧烈颤抖，海怪们发出痛苦的嘶吼，火焰海龙的火焰变得微弱，章鱼怪的触手出现裂痕，
这样下去不行。巴博萨挥舞着弯刀，脸上的刀疤因焦急而扭曲，如同一条扭动的蜈蚣。老海盗的三角帽早被狂风卷走，露出光秃秃的头顶，汗珠顺着头皮不断滴落，在甲板上砸出一个个小坑，得想个办法破了他的防御。林深咬着牙，牙龈都渗出了血，脑海中飞速思索。突然他想起收集的所有海怪能力，眼中闪过一丝光芒，如同在黑暗中看到了曙光。哈克，准备能量传输。威尔，稳住船舵。他大声下令，声音因为激动而变得沙哑。随后将收纳瓶高高举起，瓶身的符文疯狂闪烁，全体海怪把力量集中到我这里。海怪们仿佛听懂了他的命令，纷纷将力量化作光芒汇入收纳瓶。林深感觉自己的身体仿佛要被力量撑爆，皮肤下的血管根根爆起，如同一条条青色的蚯蚓，额头青筋跳动，眼前甚至出现了阵阵金星。星陨炮击启动！他用尽全身力气大喊，声音几乎要撕裂喉咙。一道璀璨无比的光柱从收纳瓶中射出，光芒中夹杂着火焰海龙的炽热，空气被灼烧的发出噼啪声。章鱼怪的坚韧，光柱表面泛起一层坚韧的光盾，毒刺鱼怪的剧毒。光柱边缘闪烁着诡异的紫光等所有海怪的力量。光柱如同一颗坠落的星辰，带着毁天灭地的气势，直直冲向海神的三叉戟投影。所过之处，空间都被撕裂出一道道黑色的裂缝。卡吕普索的脸色终于变了，原本高傲的神情被惊恐取代。他慌乱地挥舞三叉戟，试图抵挡，但光柱的力量太过强大。轰！一声巨响，仿佛整个世界都在颤抖，三叉戟投影应声而碎，化作无数蓝色的光点。海神的投影也变得透明虚幻，身形开始摇摇欲坠。不可能！你竟然……卡吕普索的声音充满了震惊和不甘，如同被打破了高傲的美梦。但话音未落，他的投影便消散在光芒之中，只留下一串不甘的回声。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恭喜获得加勒比瓶中王称号，从此掌控加勒比海所有瓶中力量。林深瘫倒在甲板上，浑身如同被抽干了力气，汗水湿透了衣衫，但嘴角却挂着胜利的笑容，那笑容灿烂而满足。巴博萨冲过来，一把将他拉起，独眼笑出了泪花。老海盗粗糙的手掌拍打着林深的后背，小子，你做到了，咱们真的成了这片海的王。此时玻璃空间缓缓消散，如同破碎的梦境。黑珍珠号重新回到现实的海域，海浪轻轻拍打着船身，仿佛在庆祝这场胜利。林深望着波澜壮阔的加勒比海，握紧手中的收纳瓶，眼中闪烁着新的光芒。他知道新的传奇才刚刚开始。黑珍珠号的船身被粘稠如沥青的海水缓缓托举，桅杆上悬挂的灯笼在墨色海雾中明明灭灭，宛如将熄的鬼火。林深握紧栏杆的手掌沁出冷汗，指腹下的木质纹理硌得生疼，怀中的收纳瓶正以诡异的频率震颤，符文红光穿透衣襟，在皮肤上投下跳动的血影。老海盗，我怎么感觉越靠近，这股压迫感就越强？他的声音被呼啸的海风撕成碎片，喉结紧张的上下滚动。巴博萨独眼倒映着海面下隐隐浮动的幽光，弯刀无意识地刮擦甲板，发出令人牙酸的声响。三角帽下露出的刀疤微微抽搐，那是被鲨鱼咬穿脸颊留下的旧伤。小子，这片海域连罗盘都在发癫。他啐出一口混着铁锈味的唾沫，刚落地就被无形的力量蒸发。当年我爷爷的爷爷掌舵黑寡妇后，整船人最后都变成了珊瑚礁里的浮尸，船骨上爬满会说人话的藤壶。话音未落，深海突然传来一声悠长的哀鸣，像极了千百个冤魂同时发出的啜泣。威尔猛地抽出佩剑，剑身与剑鞘摩擦出刺耳的金属声。这位年轻铁匠的指节因用力而泛白，剑尖指着远处逐渐清晰的轮廓。那是他的声音戛然而止，瞳孔在幽蓝光芒中剧烈收缩。一座由水晶堆砌的巨型瓶状建筑刺破海面，瓶身缠绕的锁链比黑珍珠号的主桅杆还要粗壮，符文流转间迸发出雷霆般的轰鸣声。每一道符文都像是一张扭曲的人脸，在锁链表面痛苦地挣扎蠕动。林深感觉鼻腔里涌入一股腥甜的气息，那是混杂着铁锈与海藻腐败的味道。他扯下领巾捂住口鼻，却发现掌心已经渗出细密的血珠。靠近看看！他的命令被海浪声吞没，黑珍珠号却如同被无形巨手推动，不受控地朝着瓶子加速。当船身距离瓶体还有100米时，一道暗紫色的身影突然撞向水晶壁，整个海面瞬间沸腾，无数气泡从海底喷涌而出，破裂时发出玻璃碎裂般的脆响。哈克的惨叫划破甲板的死寂。这位铁匠死死抱住桅杆，防护面具下的双眼布满血丝。这根本不是什么创世之瓶，而是关押怪物的牢笼。他颤抖着指向瓶内，
那只上古海怪此刻正用布满骨刺的利爪抓挠屏蔽，每一道抓痕都绽放出幽蓝的电火花。怪物的口中不断吐出黑色的粘稠液体，接触海水后立刻腐蚀出大片空洞，刺鼻的白烟直冲云霄。林深的太阳穴突突跳动，收纳瓶的热度已经灼伤皮肤。他扯掉被烫出焦痕的外衣，露出胸口被符文烙印的皮肤，启动海神契约。随着他咬破指尖，将鲜血按在瓶身，海水突然倒卷上天，在众人头顶凝聚成卡吕普索的虚影。海神的鱼尾搅动着风暴，却在触及海怪的瞬间发出刺耳的尖笑。蠢货，那是被众神封印的世界者。海怪似乎被鲜血的气息激怒，整个身体膨胀至原先3倍大小。他张开布满倒刺的巨口，一道蕴含着毁灭气息的紫色光柱冲天而起。黑珍珠号在冲击波中剧烈倾斜，甲板上的火炮如同玩具般被掀飞。林深死死抱住收纳瓶，任由飞溅的木屑划破脸颊，全体听令，将海魂能量注入瓶中。他的嘶吼声中带着血丝，嘴角溢出的鲜血滴落在瓶身符文上，激起一阵刺目的金光。巴博萨将朗姆酒浇在弯刀上点燃，挥舞着烈焰冲向桅杆，给老子把信号弹全打出去！老海盗的独眼映照着冲天火光，三角帽不知何时已经遗失，露出被海水泡得发白的头皮。随着12枚信号弹划破夜空，收纳瓶与创世之瓶的光芒开始产生共鸣，天空中出现了一个巨大的漩涡，无数神秘符号在其中闪烁。逆转法则！林深的怒吼淹没在天地轰鸣中。收纳瓶爆发出的金色光网笼罩创世之瓶，锁链上的符文开始逆向旋转，发出令人牙酸的金属扭曲声。海怪的咆哮逐渐变成惊恐的呜咽，他的身体在光芒中不断缩小，最后化作一团暗紫色的能量被吸入收纳瓶。当最后一条锁链崩断时，整个空间爆发出太阳般的强光。等众人恢复视力，创世之瓶已经变成一枚悬浮在林深掌心的水晶吊坠。系统提示音在所有人脑海中炸响，声音震得耳膜生疼，成功将创世之瓶转化为超级收纳库，可同时召唤100只海怪。林深望着掌心缓缓旋转的吊坠，上面流转的符文与收纳瓶完美契合。他突然放声大笑，笑声中带着劫后余生的畅快，升起骷髅旗。从今天起，这片海域的每一道浪花都将是我们的战歌。数以百计的海怪从4面8方汇聚，火焰海龙喷出的火柱照亮整片海域，巨型章鱼怪的触手缠绕着黑珍珠号，形成天然的屏障。巴博萨将弯刀重重剁在甲板上，震落的铁锈混着海水飞溅。小子，咱们该给这艘移动堡垒起个新名字。他独眼扫过群情激昂的船员，最后定格在林深手中的吊坠，就叫瓶中帝国号。黑珍珠号的船帆在海怪群的簇拥下，鼓胀如巨兽的胸膛，朝着更深的海域破浪前行。林深站在船头，任由咸涩的海风拍打脸庞。他知道，一个属于瓶中帝国的时代，此刻才真正拉开序幕。而在收纳瓶深处，那只被封印的世界者正发出低沉的咆哮，等待着某个未知的时刻。海盗港的黑骷髅酒馆里，空气粘稠的仿佛能凝出咸涩的海水。朗姆酒的醇香、汗臭，再混着头子撞击木桌的脆响，在摇曳的烛光里发酵成一团喧闹的热气。林深半倚在被海水泡得发胀的木桌边，用匕首当啷敲了敲桌面，溅起的木屑像子弹般飞进巴博萨的朗姆酒杯，在琥珀色的酒液里激起细小的涟漪。老海盗独眼猛地瞪大，弯刀噌地出鞘半寸。小子，想陪我10箱酒？他三角帽下的刀疤随着面部抽搐，在烛火下泛着狰狞的光。比陪酒更划算的买卖来了。林深晃了晃怀里鼓鼓囊囊的钱袋，银币碰撞的声响清脆的像风铃，瞬间吸引了周围醉汉猩红的目光。他指了指港口外那些桅杆歪斜的商船，帆布上还沾着未干的海盐。看到那些眼巴巴等活的商船没？他们花大价钱就为看一眼海怪。咱们要是搞个海怪秀？巴博萨的弯刀咔嗒一声压在钱袋上，刀刃刮过银币蹦出的火星，照亮他缺牙的嘴咧出的坏笑。你是说让火焰鹦鹉怪喷火烤鱿鱼，还是拿悬浮水母怪当灯笼？哈哈哈！酒馆角落突然爆发出一阵狂笑。3个裹着海藻披风的海盗撞开木桶走来，为首的8脸海盗甩出枚刻着章鱼图案的金币，在桌面咕噜噜滚到林深手边，有种就把世界者拉出来溜溜。老子输光船也认了。他话音刚落，酒馆瞬间安静，只听见角落里老鼠啃食木屑的沙沙声。3天后的黄昏，海盗港的码头挤得水泄不通，仿佛沙丁鱼罐头被生生撬开。临时搭建的木看台上，水手们踩着破酒桶，肩膀上还沾着前晚打架留下的淤青。贵妇们捏着绣着骷髅的手帕，香水味混着鱼腥味在空气里打转。甚至几个带着生锈铁矛徽章的皇家海军逃兵
也缩在人群里探头探脑。林深戴着镶满贝壳的礼帽，燕尾服上的铜纽扣擦得锃亮，收纳瓶在衣摆下泛着神秘的微光。他清了清嗓子，声音通过海螺扩音器响彻全场：“各位父老乡亲，今天的主角火焰鹦鹉怪！”尖锐的啼叫撕裂长空，通体赤红的巨鸟从海中腾空而起，翅膀扇动带起的气流掀飞了前排观众的帽子。它足有10丈宽的翅膀边缘燃烧着青色火焰，微雨扫过海面的瞬间，海水竟被点燃，在暮色中蜿蜒出一条流动的岩浆河。来个3连喷！林深挥舞着金丝手帕大喊。鹦鹉怪猛地昂首，3道火龙直冲夜空，精准点燃看台上的火把，烤架上的鱿鱼瞬间滋滋冒油，香气混着焦味，勾得观众直咽口水。好！巴博萨在后台挥着3角旗，独眼笑成条缝，顺手往收钱箱里塞了枚偷藏的金币，嘴里还嘟囔着：“这可比抢商传来钱快。”就在这时，海面突然炸开万千光点，数百只悬浮水母怪组成发光的骷髅旗，它们半透明的身体里流淌着银河般的光芒，在暮色中变换出瓶中帝国欢迎您的字样。前排的小海盗激动地把帽子抛向空中，却被水母怪喷出的气泡顶回，扣在他长满海藻的脑袋上，逗得周围人哄堂大笑。当世界者的虚影在水雾中若隐若现时，全场突然安静的能听见金币落地声。观众们屏住呼吸，连海浪拍打礁石的声音都变得格外清晰。就在这时，林深突然掏出水晶投影仪，杰克滑稽的录像被投射在海面，虚影里的世界者跟着跳起扭屁股舞，笨拙的动作配上杰克跑调的歌声，瞬间引爆全场。有人笑得把酒壶摔成碎片，还有贵妇笑得靠在水手怀里，场面一度失控。散场时，装满金币的橡木桶在甲板上堆成小山，压得黑珍珠号的吃水线都下沉了半尺。系统提示音适时响起，恭喜解锁商业鬼才称号，获得贸易税减免特权。林深抹了把脸上的烟花灰，望着还在往嘴里塞金币的巴博萨，举起装满朗姆酒的海贝壳：“进我们的海怪马戏团，下次去皇家港口表演怎么样？”老海盗呛得直咳嗽，独眼却亮得像藏了2颗太阳。“你疯了！但我喜欢。”他的笑声混着金币碰撞声，惊飞了桅杆上的海鸟。此时，港口外的海面上，火焰鹦鹉怪正用翅膀卷着没卖完的烤鱿鱼，悬浮水母怪则把掉落的金币一颗颗捞回箱子。这场意外的狂欢让瓶中帝国的名声随着海风飘向了更远的海域。加勒比海的暴雨来得猝不及防，黑珍珠号在浪涛中剧烈摇晃，雨水顺着甲板缝隙渗进储藏室。林深举着摇曳的油灯，用肩膀顶开锈迹斑斑的铁门，一股混合着浮藻与酸臭的气味扑面而来，熏得他胃部翻涌。这味儿比巴博萨3个月没洗的袜子还冲。他皱着眉，用衣袖捂住口鼻，另一只手捏着收纳瓶，瓶口符文在黑暗中忽明忽暗。掀开盖在木桶上的破帆布时，紫色气泡扑地炸开，溅了林深满脸黏腻的液体。蜷缩在角落的发酵海马怪突然直立起来，半透明的身体胀得像个随时会爆炸的紫色气球，头顶触角波地弹出一团粘液，在空中拉出长长的银丝。巴博萨原本已在门边打盹，此刻独眼瞪得几乎要掉出来，弯刀当啷掉在地上。老海盗慌忙后退，3角帽歪到后脑勺，却撞翻了旁边的朗姆酒桶。琥珀色的酒液混着雨水，在满地贝壳间蜿蜒成河，酒香与怪味交织，愈发刺鼻。都别慌！哈克戴着用鲨鱼皮改造的防毒面具冲进来，面具上的玻璃镜片蒙着一层白雾。他举着烧杯的手微微发抖，声音闷在面具里。系统提示说他的唾液能催化发酵。铁匠小心翼翼地用木勺舀起粘液，液体刚接触空气就泛起细密的泡沫，发出滋滋的声响。你们闻，有股焦糖混着海水的香味。他凑近众人，却只换来林深嫌弃的眼神。林深半信半疑地凑近烧杯，还没等吸气就被呛得直揉眼睛。这哪是香味，分明是把臭水沟倒进了朗姆酒。话虽这么说，他却鬼使神差地掏出随身携带的空酒壶，想起3天前被皇家海军炮火轰散的香料船队，那些昂贵的肉桂和丁香至今还泡在海底。他咬咬牙，反正这趟走私又黄了，死马当活马医吧。7天后的深夜，暴雨停歇，黑珍珠号的甲板被月光染成银白色。林深握着匕首的手微微出汗，刀尖插进酒桶木塞的瞬间，他听见啵的一声轻响，深紫色的液体如流动的紫水晶倾泻而出，空气中瞬间弥漫开一种奇异的香气，既有朗姆酒的浓烈，又带着海洋生物特有的腥甜，还隐隐混着焦糖爆米花的味道。威尔端着墓碑的手不停颤抖，战战兢兢地抿了一口，下一秒突然跳起来，佩剑噌地出鞘，剑刃在月光下划出一道银光，
我感觉血管里有火焰在烧。这酒让我的剑快了3倍。巴博萨一把抢过酒壶，仰头灌下大半，喉结剧烈滚动，独眼泛起疯狂的红光。他抹了把嘴角的酒液，大笑道：小子，你这是酿出了海神的眼泪。老海盗兴奋地挥舞着酒壶，酒水泼在甲板上，竟燃起幽蓝色的火焰，火苗在海风中摇曳，映得众人脸上一片诡异的蓝。要是卖给海盗港那帮赌徒，咱们能换艘新的铁甲舰。他的笑声混着火焰噼啪声，惊飞了桅杆上栖息的海鸟。消息像长了翅膀的海鸟，借着海风迅速传遍加勒比海。当黑珍珠号再次停靠骷髅湾时，码头上挤满了举着金币的海盗。独眼龙船长把镶钻的眼罩都当了，只为换半壶酒。女巫们围着酒桶念念有词，骨瘦如柴的手指在酒液上方比划着诡异的符号，声称这是召唤海妖的秘药。就连皇家海军的巡逻舰都偷偷放下小艇，士兵们鬼鬼祟祟地用军火箱来换酒，生怕被自家旗舰发现。最后3壶，价高者得。林深站在堆满金币的酒桶上，礼帽里都塞满了钞票，燕尾服被海风吹得猎猎作响。他故意晃了晃手中的酒壶，紫色液体在月光下闪烁着诱人的光泽，宛如盛满星辰的紫晶。喝了它，单挑海怪都不在话下。他的话音未落，3枚金币同时砸在他脚边，其中1枚还带着新鲜的血迹，显然是某个海盗刚从对手嘴里撬下来的金牙。人群中爆发出激烈的争吵，刀剑出鞘的声音此起彼伏。系统提示音适时响起，解锁海上酿酒大亨成就，获得违禁品运输隐蔽加成。林深望着甲板上为抢酒大打出手的人群，擦了擦额头上的汗珠，转头对巴博萨笑道：看来咱们得把收纳瓶改造成移动酒厂了。老海盗正忙着往嘴里塞金币，含混不清的嘟囔：再加个蒸馏器。哥，这生意比抢银行还来劲。他的脚下金币堆成的小山随着船体摇晃，发出清脆的碰撞声。此时船舱深处的发酵海马怪正欢快地吐着泡泡，半透明的身体在黑暗中泛着微光。他大概还不知道，自己的唾液已经掀起了加勒比海的新一轮风暴。而那些冒着幽蓝火焰的海魂朗姆酒正被装在精致的玻璃瓶里，悄悄运往各个神秘的角落，等待着下一个因他而疯狂的夜晚。加勒比海的阳光像滚烫的熔金，将珊瑚岛晒得蒸腾起层层热浪。码头上彩旗猎猎作响，丝绸制成的旗帜上绣着狰狞的海盗徽章，在风中发出哗啦哗啦的声响。戴着夸张羽毛帽子，穿着镶金礼服的海盗贵族们推推搡搡，珠宝碰撞声混着浓烈的香水味，熏得人睁不开眼。林深穿着从收纳瓶里翻出来的天鹅绒外套，硬挺的领口珍珠硌得他脖梗发红，每吞咽一下都生疼。他攥着伪造的邀请函，指节因为用力而泛白，心脏在胸腔里狂跳，几乎要冲破喉咙。巴博萨踮着脚扯了扯他歪斜的燕尾服下摆，独眼警惕地扫视四周：小子，你这假胡子胶水都没抹匀，风一吹就得露馅。老海盗自己的三角帽上插着2根孔雀羽毛，随着动作晃来晃去，滑稽又突兀。婚礼现场设在悬崖边的巨型帐篷里，水晶吊灯折射出冷冽的光芒，将每个人的影子拉得又长又扭曲。林深混在醉醺醺的宾客堆里，酒气和汗味呛得他直皱眉。他死死盯着主婚台上的动静，新娘戴着镶满血钻的面纱，遮住了大半张脸，唯有手中那枚黑黝黝的诅咒戒指在灯光下泛着不祥的幽光，边缘缠绕的藤蔓状纹路仿佛在缓缓蠕动。听说戴上它的人，灵魂会像被蛛网缠住的飞虫，渐渐沦为任人摆布的傀儡。新郎铁钩伯爵不耐烦地用铁钩敲击着椅子扶手，当当当的声响在帐篷里回荡，震得人耳膜发疼。他脸上的刀疤随着动作抽搐，独眼闪烁着凶狠的光芒。计划得加快，林深贴着柱子挪到威尔身边，压低声音说：年轻的船员怀里藏着的烟花筒硌得肋骨生疼，脸色微微发白。等交换戒指时，你立刻点燃烟花，记住，要最大号的那束。林深的拇指无意识地摩挲着收纳瓶的瓶口，冰凉的触感让他稍微镇定了些。威尔咽了咽口水，悄悄摸向腰间藏着的火折子。当牧师苍老的声音喊出交换戒指时，整个帐篷突然安静的能听见呼吸声。林深感觉喉咙发紧，目不转睛地盯着新娘抬起的手。就在这时，威尔猛地掏出烟花筒，颤抖着点燃引线。砰！一声巨响，五颜六色的火花如流星般窜上帐篷顶，火星噼里啪啦地落在宾客们的礼服上。尖叫声、咒骂声瞬间炸开，人群像受惊的沙丁鱼般四处逃窜。林深趁机挤进混乱的人群，假笑着凑近新娘：小姐，您的戒指掉了。他一边说，一边用袖口挡住动作，指尖轻轻触碰收纳瓶。
瓶口闪过一道微光，诅咒戒指瞬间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枚普通的银戒指，内侧还刻着歪歪扭扭的花纹。新娘刚要开口，铁钩伯爵已经挥舞着铁钩冲了过来，铁钩划破空气，发出咻咻的声响。你干什么？伯爵的脸涨得发紫，青筋在额头暴起。林深高举收纳瓶，大笑起来，声音里带着掩饰不住的兴奋。该问的是我，从现在起，你们的舰队都是我的了。随着喊声，收纳瓶爆发出耀眼的光芒，光芒中浮现出复杂的符文。整个婚礼舰队的船只开始剧烈摇晃，甲板上的海盗们惊恐地抓着栏杆，看着自己的船一点点缩小，最后化作光点被吸入瓶中。海浪拍打着空无一船的海面，发出空洞的回响。铁钩伯爵怒吼着，将铁钩刺向林深，寒光一闪而过。林深侧身一滚，铁钩哐当一声砸进地面，溅起碎石。就在这时，新娘突然扯下面纱，露出一双闪烁着奇异金色光芒的眼睛，仿佛两团跳动的火焰。有意思，看来你比我想象的更有本事。她优雅地抚过林深的收纳瓶，指尖划过之处泛起一圈圈涟漪。作为交换，我可以把鉴宝眼的能力借给你，只要你带我离开这个牢笼。他的语气平淡，眼神中却藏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期待。系统提示音适时在林深脑海中响起，获得特殊能力鉴宝眼，可识别宝物真伪及隐藏属性。林深惊喜地睁大了眼睛，嘴角不受控制地扬起。成交。不过咱们得先解决这位伯爵大人。他转头看向还在发愣的铁钩伯爵，眼中闪过一丝狡黠，伸手摸向腰间的佩剑。巴博萨不知从哪儿冒了出来，手里拎着一大坛朗姆酒，脸上笑出了褶子。小子，干得漂亮！这下咱们不光多了支舰队，还多了个厉害帮手。老海盗仰头灌了口酒，酒水顺着嘴角流到胸前的勋章上，在阳光下闪闪发光。他晃了晃酒坛，示意林深也来一口。当夕阳将海面染成血红色时，黑珍珠号拖着新收服的舰队缓缓离开。林深站在船头，海风掀起他凌乱的头发。新娘站在他身旁，那双剑宝眼好奇地扫视着四周，所到之处宝物的光芒在他眼中显现。林深望着波光粼粼的海面，心中已经开始盘算下一个冒险目标。毕竟有了剑宝眼，加勒比海的宝藏可都藏不住了。加勒比海的暴雨如同天河决堤，黑珍珠号在惊涛骇浪中剧烈摇晃，船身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呀声。林深蜷缩在堆满航海图的船舱角落，怀里抱着那枚散发幽蓝光芒的巨蛋，蛋身比他的膝盖还高，表面缠绕着海藻状的纹路，泛着珍珠母贝般的光泽，每隔几秒就传来微弱的咚咚敲击声，像是被困住的心跳。船长，这玩意儿不会突然炸了吧？威尔抱着一箱备用船帆冲进舱内，雨水顺着他湿透的发梢滴落，在地图上晕开深色的水渍。他战战兢兢地凑近巨蛋，仿佛面对一颗随时会引爆的炸弹。上次在遗迹里发现他时，那些发光符文就透着邪乎劲儿。巴博萨晃着见底的酒壶撞开舱门，浓烈的朗姆酒气混着雨水涌进来。老海盗独眼瞪得浑圆，瓶口对着蛋身比划，依我看，多半是哪个海怪崽子。要是孵出是戒者那样的怪物，他故意压低声音，铁钩突然重重敲在木桌上，吓得威尔手里的箱子哐当落地，帆布散落一地。就在这时，巨蛋表面出现蛛网状的裂痕。林深屏住呼吸，指甲深深掐进掌心，随着咔嚓一声脆响，蛋壳碎成两半，粘液混着海水流淌出来。一只巴掌大的小海怪探出头来，浑身半透明的皮肤下，淡蓝色血管像溪流般蜿蜒。他八只软乎乎的小触手不停扭动，顶端还缀着粉色吸盘，两颗黑葡萄似的大眼睛湿漉漉的，正好奇地打量着眼前的世界。这也太可爱了吧！哈克的大嗓门震得船舱嗡嗡作响，铁匠慌忙摘下满是铁屑的防护面具，络腮胡上还沾着火星。他蹲下来时，铁链围裙叮当作响，小心翼翼伸出沾满老茧的手指。小海怪立刻欢快地缠住指尖，触手像温热的橡皮糖般轻轻蹭着，还发出啾啾的奶音。林深忍不住笑出声，眼角泛起泪花。既然是挪威海怪的幼体，就叫他小触吧。仿佛听懂了自己的名字，小触兴奋地啾地叫了一声，八只触手在空中胡乱挥舞，打翻了一旁的墨水瓶，蓝黑色墨水在地板上画出歪歪扭扭的图案。从那以后，黑珍珠号彻底变了样。清晨，小触会用黏糊糊的触手卷住船员的裤腿，眼巴巴地望着早餐桶。正午烈日下，他挂在桅杆上，像个蓝色风铃，随着海风摇晃，用吸盘接住抛来的小鱼干，吃得满嘴都是。深夜值班时，他会悄悄缠住巴博萨的酒壶，被朗姆酒气熏得直打喷嚏，逗得老海盗笑出眼泪。缺牙的嘴里漏着风，
这小家伙比我的老伙计还粘人，就连总是板着脸的威尔也会在没人时用剑尖挑着最肥美的虾肉，假装不经意地递到小处面前。这天，3艘挂着骷髅旗的海盗船突然从雾中窜出，火炮的轰鸣震得甲板上的陶罐纷纷碎裂。小处吓得浑身发颤，8只触手紧紧缠住林深的脖子，冰凉的吸盘压得他喘不过气。别怕，小处。林深一边挥舞着剑砍断飞来的绳索，一边安抚怀中的小家伙。突然，小处发出一声奶声奶气的尖叫，浑身泛起柔和的蓝光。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那些原本凶神恶煞的海盗眼神突然变得温柔，高举的弯刀哐当落地。他们望着小处，脸上露出孩童般的笑容，甚至有几人蹲下身子向他伸出手掌。系统提示音在林深脑海中炸响，触发隐藏剧情海怪的情感共鸣。幼体海怪的纯真情感可暂时软化敌人。林深又惊又喜，低头看着怀里的小处。小家伙湿漉漉的大眼睛正望着他，8只触手轻轻抚摸着他的脸颊，仿佛在求表扬。原来你才是咱们船上最厉害的武器。巴博萨大笑着将小处抛向空中，又稳稳接住。小处开心地在他怀里打滚，触手缠住老海盗的三角帽，把帽子扯得歪歪扭扭。夕阳的余晖洒在甲板上，船员们围着小处笑作一团，受伤的海盗也忘却了疼痛，纷纷加入这场欢乐的聚会。原本剑拔弩张的战场，因为这个小家伙变成了充满温情的乐园。而黑珍珠号也因为小处的存在，不再只是冰冷的战船，更像一个充满爱的大家庭。黑珍珠号的甲板在金色夕阳的笼罩下，泛着一层温暖的光晕，桅杆的影子斜斜地投射在斑驳的木板上。林深半倚着桅杆，用衣角仔细擦拭着收纳瓶，瓶身的符文在余晖中若隐若现。突然，符文如同被点燃的导火索，不受控制的疯狂闪烁，刺目的光芒瞬间照亮整片天空，甚至盖过了夕阳的光辉。还没等他来得及做出反应，一股强大到令人窒息的吸力从瓶中迸发而出，将他整个人猛地拽入其中，只留下甲板上被遗落的那块擦拭用的衣角在风中轻轻飘动。当林深再次睁开眼，只觉一阵天旋地转。待视线逐渐清晰，他发现自己置身于一片混沌而诡异的空间。四周漂浮着破碎的船只残骸，木板上还残留着未干涸的血迹，断裂的桅杆在虚空中缓缓旋转，发光的气泡大小不一，有的泛着幽蓝的冷光，有的则散发着诡异的紫色光芒，时不时发出啵的轻响。不远处，杰克正翘着二郎腿，悠闲地坐在一块漂浮的木板上，那顶标志性的三角帽被他转得飞快。帽檐下，他脸上挂着似笑非笑的表情，眼神中满是戏谑。哟，瞧瞧这是谁？咱们威风凛凛的瓶中王也会栽跟头？林深皱着眉头，艰难地站起身，只感觉脚下虚浮不定，仿佛踩在棉花上。他下意识地拍了拍身上并不存在的灰尘，眼神警惕地盯着杰克，双手不自觉地握紧拳头。杰克，这到底怎么回事？我的收纳瓶怎么会突然失控？他的声音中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慌乱，目光在四周不断扫视，试图找到一些线索。杰克吹了声响亮的口哨，慢悠悠地从木板上站起来，木板在他脚下剧烈摇晃，发出吱呀的声响。他双手插兜，晃悠悠地靠近林深。别这么紧张嘛，伙计。依我看，这系统怕是闹脾气了，把咱俩关在这儿，说不定是想让我们增进感情。说着，他调皮地眨了眨眼，脚下的目光像狐狸一般在林深身上打转。林深没好气地翻了个白眼，正准备开口反驳，突然四周的空间如同被无形的大手扭曲，开始剧烈波动起来。无数由代码组成的怪物从虚空中钻了出来，它们浑身散发着幽蓝色的光芒，身体呈现出不规则的形状，时而伸长，时而缩短，尖锐的爪子和獠牙闪烁着寒光，张牙舞爪地朝着他们扑来。林深脸色瞬间变得苍白，他迅速握紧佩剑，剑尖指着逼近的怪物，声音坚定却也带着一丝紧张，看来想出去没那么容易。我们得先解决这些麻烦。杰克依旧一副吊儿郎当的模样，不慌不忙地掏出碎发枪，对着枪口轻轻吹了吹，仿佛在清理并不存在的灰尘。合作愉快，朋友。不过，记住，和海盗合作，可不能把后背轻易交给对方哦。话音未落，他便扣动扳机，朝着怪物射击。子弹打在怪物身上，溅起一串蓝色的火花，同时发出砰的巨响，在这片混沌空间中回荡。在与怪物的激烈战斗中，林深渐渐发现了不对劲。这些怪物虽然攻势凶猛，但行动路线似乎刻意在引导他们朝着某个方向前进。他一边挥舞着剑，奋力砍断怪物不断伸来的触手，一边大声朝着杰克喊道：杰克，你有没有觉得这些家伙在带我们去什么地方？此时的他脸上满是汗水，头发
也被汗水浸湿，贴在额头上。杰克歪着头，眯起眼睛，沉思片刻后，突然眼睛一亮，像是想到了什么。他兴奋地跳了起来，差点从木板上摔下去。没错，肯定是系统漏洞的位置。不过就这么乖乖跟着，可不像我们海盗的作风。说着，他从怀里掏出一个小巧的瓶子，里面装着绿色的、散发着诡异荧光的液体，得意地在林深面前晃了晃。看好了，小子，这就是海盗式谈判艺术，永远留一手陷阱。杰克将绿色液体洒在前方的路径上，液体一接触地面，便瞬间消失不见，形成一个隐形的陷阱。没过多久，一群怪物果然朝着陷阱冲了过来。只听轰的一声，一道耀眼的光束亮起，将怪物们困在其中，动弹不得。杰克得意地晃了晃手中的空瓶子，脸上满是骄傲的神情。瞧见没？谈判前先准备好筹码，才能掌握主动权。经过一番艰难且漫长的战斗，他们终于找到了系统漏洞的位置。那是一个巨大的黑洞，漆黑的洞口不断吞噬着周围的空间，所到之处连光线都被尽数吸入，边缘还环绕着紫色的闪电，发出噼里啪啦的声响。林深望着黑洞，眉头紧紧皱起，心中满是担忧。现在怎么办？杰克收起了平日里玩笑的表情，眼神中少见的充满了严肃与认真。他深吸一口气，缓缓说道：把你的力量注入收纳瓶，我来引导方向。但记住，别把全部力量都交出去，得留个心眼。说完，他便举起碎发枪，警惕地盯着黑洞周围不断涌动的能量乱流。林深点了点头，双手紧紧按在收纳瓶上，咬紧牙关，将力量缓缓注入。随着力量的输出，他只感觉身体越来越虚弱，双腿也开始微微颤抖。杰克则在一旁全神贯注地用碎发枪射击黑洞周围的能量乱流，子弹与能量碰撞，发出刺耳的爆炸声，为林深争取着宝贵的时间。就在系统漏洞即将修复的瞬间，黑洞突然爆发出一股强大到恐怖的吸力，周围的一切都开始朝着洞口飞速移动。快，用你的陷阱！林深声嘶力竭地大喊道。杰克毫不犹豫地将剩下的绿色液体全部洒出，绿色液体在空中划出一道弧线，瞬间形成一个巨大的屏障，挡住了吸力。随着轰的一声巨响，整个空间剧烈震动，系统漏洞终于修复。光芒闪过，他们被传送回了黑珍珠号的甲板上。林深瘫坐在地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汗水湿透了他的衣衫，脸上满是疲惫。他抬起头，感激地看着杰克：这次真是多亏了你，杰克，我也学到了重要的一课，海盗式谈判艺术。杰克重新戴上三角帽，嘴角勾起一抹微笑。他走上前，用力拍了拍林深的肩膀，随时乐意效劳，伙计。记住，在这加勒比海上，永远别把底牌晾干净。说完，他吹着欢快的口哨，晃晃悠悠地朝着船舱走去。林深望着杰克的背影，握紧手中的收纳瓶，眼神逐渐变得坚定。他在心中暗自决定，以后的每一场谈判都要像杰克教的那样，留一手致命的陷阱，在这危机四伏的加勒比海上，守护好自己和伙伴们的未来。黑珍珠号的船舱深处弥漫着咸腥的潮气，收纳瓶安静地躺在由海龙骨打造的特制架子上，瓶身符文如同沉睡的萤火，散发着若有若无的柔和光芒，将瓶内数十个被收服的海盗身影映得隐隐绰绰。这些海盗耷拉着脑袋，身上的锁链随着船体摇晃发出细碎声响，表面上垂头丧气，可角落里铁钩伯爵转动铁钩的咔嗒声却预示着一场密谋正在悄然酝酿。兄弟们，难道我们要一辈子当这瓶中王的囚徒吗？铁钩伯爵突然暴喝一声，金属铁钩重重砸在瓶壁上，激起的水花溅在同伴脸上。他脸上的刀疤随着扭曲的表情狰狞抖动，浑浊的眼球布满血丝。他把我们当牲口一样关着，每天只能喝发臭的海水。是时候让他知道，我们可不是好惹的。他的怒吼在封闭的瓶中空间不断回响，震得几个海盗耳膜发疼。独眼龙船长独眼闪烁着凶狠的光芒，晃了晃手中残缺的眼罩，金属搭扣碰撞发出清脆声响。没错，我打听到他最近在研究什么新能力，肯定是拿我们当试验品。他刻意压低声音，却藏不住语气里的怨毒，与其等他把我们榨干，不如拼个鱼死网破。话音刚落，周围的海盗们纷纷握紧拳头，指尖捏得发白，压抑的怒吼声像困兽低嚎般在瓶中回荡。接下来的日子，自称反叛者联盟的组织在瓶中秘密成型。他们趁着林深每日例行检查的间隙，用牙齿磨，用铁链刮，偷偷拆解着瓶内仅有的物件。铁匠哈克曾经遗落在瓶中的半截扳手，成了他们最珍贵的武器。独眼龙船长甚至冒险用自己的眼罩布料，在瓶壁缝隙间反复摩擦，
试图制作出能撬动符文的工具，布料被磨得破烂不堪，他却毫不在意。这天深夜，暴雨拍打着黑珍珠号的甲板，雷鸣声掩盖了收纳瓶传来的细微异动。林深正靠在船头假寐，潮湿的海风掀起他的披风，怀中的系统终端突然震动起来。他揉了揉眼睛，借着闪电的光芒，嘴角勾起一抹不易察觉的微笑。屏幕上正实时播放着瓶内的一举一动，从反叛者们的窃窃私语到工具制作进度，都被中程芯片完整记录。差不多该收网了，林深喃喃自语道，指尖在终端上快速敲击，眼中闪过一丝狡黠。他故意将脚步声放重，大摇大摆地走进船舱，靴底踩在积水的木板上，发出啪嗒啪嗒的声响。反叛者们听见动静，瞬间如惊弓之鸟。铁钩伯爵慌忙将扳手藏在背后，金属与瓶壁碰撞，发出轻响。他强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缺牙的嘴咧的声音：哟，瓶中王大驾光临，有何贵干啊？说话时，他的铁钩不自然地挡住身后同伴藏工具的动作。林深挑了挑眉，双手抱胸倚在架子旁，漫不经心地把玩着腰间的匕首。我听说你们最近在忙些有趣的事。他的语气轻松，可眼底的寒意却让整个船舱温度骤降。反叛者们心里直发毛，额头上渗出细密的汗珠。独眼龙船长咽了咽口水，独眼不停转动。哪有什么事，我们不过是在这瓶里发发牢骚罢了。他的声音比平时高了8度，扯动嘴角的动作僵硬得像个提线木偶，眼神飘忽不定，始终不敢与林深对视。是吗？林深突然按下收纳瓶上的红色按钮，瓶内顿时亮起刺目的红光，符文开始疯狂闪烁。他冷笑一声，指着铁钩伯爵背后，那你们手里的扳手是用来挠痒痒的？反叛者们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如纸，铁钩伯爵恼羞成怒，挥舞着铁钩冲向瓶口，溅起的水花在红光中泛着血色，跟他拼了。可他刚靠近瓶口，体内的中程芯片便启动了，蓝色电流顺着血管蔓延，让他瞬间瘫倒在地，身体不受控制的抽搐，铁钩也当啷一声掉在瓶底。其他海盗见状想要逃跑，却发现双脚像被定住般无法移动，只能惊恐地瞪大双眼。林深摇了摇头，叹了口气，你们以为我的收纳瓶只是用来关人的？太天真了。他的指尖划过瓶身符文，系统提示音接连响起，检测到反叛行为，获得升级数据加100，芯片启动成功，能量收集进度 20%。 随着提示音，瓶内的红光逐渐转化为璀璨的金色光芒，将反叛者们痛苦挣扎的身影照得通明。当光芒散去，收纳瓶表面浮现出复杂的新符文，散发着比之前强大数倍的威压。铁钩伯爵躺在瓶底，嘴角溢出白沫，有气无力地说，算你狠，我们认栽了。他的眼神中充满了绝望和不甘，浑浊的独眼倒映着瓶外林深冷笑的脸。林深笑了笑，重重拍了拍收纳瓶，震得里面的海盗们身子一颤，好好待着，说不定哪天我心情好了会放你们出来。不过在此之前，他突然凑近瓶口，眼神冰冷如刀，别再做无谓的反抗了。说罢，他转身离去，披风在身后猎猎作响，只留下反叛者们在瓶中懊悔不已。而这场看似激烈的反叛，不过是林深升级计划中的一颗棋子。随着收纳瓶的光芒愈发耀眼，他在加勒比海的传奇正向着更宏大的篇章迈进。加勒比海的风裹挟着咸腥气息扑面而来，却掩盖不住港口弥漫的恐慌。黑珍珠号的甲板在暴雨中剧烈摇晃，积水顺着木板缝隙蜿蜒流淌。林深蜷缩在船舵旁的阴影里，借着摇曳的火把光芒，盯着手中那张皱巴巴的情报。纸张边缘残破不堪，沾着暗红的血迹，潦草的字迹写着：黑市惊现大陆收纳瓶，翡翠公爵要把黄金城装进瓶子。他的指节因用力而泛白，指甲深深掐进纸张，发出细微的沙沙声。这疯子！巴博萨独眼圆睁，布满血丝的眼球几乎要从眼眶中蹦出。老海盗愤怒地将弯刀当啷砍在栏杆上，木屑如雪花般纷飞。黄金城有10万人口，城墙比咱们船还高，他拿什么装？他的三角帽歪斜地挂在头上，脸上的刀疤随着怒吼突突直跳，腰间的朗姆酒壶也跟着剧烈晃动，酒水溢出壶口，在甲板上晕开深色的痕迹。林深没有回应，他的目光死死锁定在腰间的收纳瓶上。原本散发柔和光芒的符文此刻如同被风吹动的火焰，疯狂地明灭闪烁，瓶身甚至开始发烫，隔着布料灼烧着他的皮肤。他猛地抬头，远处黄金城的方向，天空不知何时泛起诡异的紫色波纹，那波纹如同恶魔张开的巨口，正缓缓吞噬着云层。来不及解释了，升帆，全速前进！他扯开嗓子大喊，声音被呼啸的狂风撕成碎片。披风在身后猎猎作响，宛如一面燃烧的战旗。
当黑珍珠号冲破层层巨浪抵达时，黄金城已然沦为人间炼狱。街道上人群尖叫奔逃，扬起的灰尘遮天蔽日。受惊的马匹拉着马车横冲直撞，撞翻摊位和商铺，货物散落一地。翡翠公爵身着镶嵌翡翠的华丽长袍，站在钟楼顶端，金丝眼镜后的眼睛闪烁着疯狂的光芒。他手中的巨型黑瓶散发着令人心悸的幽光，瓶口产生的吸力如同漩涡，将房屋、商铺、街道上的石板，甚至路边的路灯都像纸片般吸向空中。林深亲眼看见一名抱着孩子的妇女被无形力量拖拽着升空，孩子的哭声撕心裂肺。他几乎是下意识地甩出收纳瓶，瓶口爆发出耀眼的光芒，与黑瓶的吸力形成对峙，光芒与黑暗的力量碰撞，在空中炸出刺耳的轰鸣，终于勉强抵挡住吸力，救下了这对母子。林深船长，来得正好！公爵的声音裹着狂笑从高处传来，在整个城市上空回荡，见识一下真正的瓶中世界吧。随着他挥动黑瓶，地面突然剧烈震颤，裂缝如同蛛网般蔓延开来。林深脚下的石板咔嚓裂开，他踉跄着扶住一旁的建筑，砖石纷纷从头顶掉落。启动维度锚！林深转身对哈克大喊，雨水顺着他的脸颊不停滑落。铁匠戴着防毒面具，镜片上蒙着一层水雾，双手在甲板上疯狂敲击控制装置。黑珍珠号底部缓缓伸出6根刻满符文的金属柱，金属柱接触海面的瞬间，海水沸腾翻涌，发出滋滋的声响。船身剧烈摇晃，仿佛要被这股力量撕裂。林深死死抓住桅杆，指甲在木质表面留下深深的划痕，掌心被木刺扎得鲜血直流。就在维度锚即将稳定空间时，公爵突然将黑瓶对准黑珍珠号。林深感觉怀中的收纳瓶开始不受控制的疯狂震动，仿佛要挣脱束缚。刺耳的系统提示音在他脑海中炸响，警告！检测到非活物巨型目标，无法收容。他难以置信地瞪大双眼，无论怎么催动力量，试图将海面和船体吸入瓶中，都无济于事。原来如此！公爵癫狂的大笑，笑声中充满了嘲讽。你的系统只能抓小鱼小虾，碰到真正的庞然大物就不行了。他操控黑瓶，城市的吸力陡然增强，维度锚发出不堪重负的嘎吱声，金属柱表面的符文开始暗淡。千钧一发之际，林深瞥见港口堆积如山的木箱和杂物，把所有货物都推下海。他声嘶力竭地大喊，制造混乱，干扰他的瞄准。船员们先是一愣，随即反应过来，纷纷冲向货物堆。成吨的货物被抛入海中，在水面激起巨大的水花，木箱破裂，货物漂浮，如同一片混乱的战场。公爵的黑瓶吸力被分散，城市的危机暂时得到了缓解。林深瘫坐在湿漉漉的甲板上，喘着粗气，额头满是汗水和雨水的混合物。他知道，这次危机不仅暴露了系统的致命弱点，更预示着更大的灾难。翡翠公爵不会善罢甘休，而他必须在下次危机到来前找到突破限制的方法。黑珍珠号在波涛中摇晃，像一叶孤舟，却载着守护世界的决心驶向未知的挑战。加勒比海深处，暗流如同蛰伏的巨蟒翻涌不息。黑珍珠号的船身被诡异的幽蓝荧光包裹，船帆在无风的海面下诡异的鼓动，仿佛被无形的手操控。林深单膝跪在甲板上，用匕首挑起一盏冒着绿火的海妖油灯，昏黄的光线在他脸上投下斑驳阴影。他紧握着那张残缺的地图，边缘被海水浸泡的发皱，上面用鲜血写成的纯净海魂能量几个字，在月光下泛着暗红的光泽，像极了未干的伤口。威尔倚着腐朽的船舷，身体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变得透明。他每呼吸一次，口中就会溢出细小的气泡，在空气中发出波波的轻响。这个曾经挺拔的青年，此刻形容枯槁，眼窝深陷，嘴唇泛着青灰色。船长，这真的能救我吗？他颤抖着伸出手，看着自己手掌下逐渐显现的船板纹路，声音里充满了绝望与恐惧。我感觉自己正在消失，像清晨的薄雾。林深猛地合上地图，金属扣撞击声在寂静的甲板上格外刺耳。他大步上前，一把抓住威尔的肩膀，力度大的让对方微微吃痛。别他妈说丧气话！我们踏平过骷髅岛，闯过海神的迷宫，这点破诅咒算什么？他的眼神炽热，却在不经意间瞥向威尔逐渐透明的胸口时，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慌乱。当黑珍珠号驶入那片被浓雾笼罩的海域，整个世界仿佛被按下了静音键，雾气如同粘稠的液体缠绕在船帆和桅杆上，凝结成水珠，顺着绳索滴落。岛屿的轮廓在雾中若隐若现，岸边密密麻麻的骷髅树在风中摇曳，枝桠间悬挂的人类头骨相互碰撞，发出令人毛骨悚然的咔嗒声。就是这里！林深的声音被雾气闷得发沉。话音未落，
地面突然剧烈震动，一道巨大的裂缝从岸边延伸到船前，伴随着震耳欲聋的咆哮，一只巨大的海魂兽破土而出。它足有3层楼高，浑身散发着刺骨的寒气，所过之处，海水瞬间凝结成冰晶。幽绿色的眼睛如同2盏巨大的灯笼，冷冷地俯视着黑珍珠号，口中喷出的雾气将周围的空气都染成了诡异的蓝白色。准备战斗！林深怒吼着抽出佩剑，剑身与剑鞘摩擦出的火星溅落在甲板上。海魂兽的巨爪拍向船只，林深侧身翻滚，剑锋擦着兽爪掠过，溅起一串蓝色的火花。威尔的身体已经变得半透明，但他依然紧握着剑，身影如鬼魅般穿梭在兽爪之间。船长！他的鳞片缝隙是弱点。他的声音被寒风撕扯得断断续续，每一次挥剑都有透明的碎片从他身上脱落。黑珍珠号的船帆已经结满了厚厚的冰层，船身倾斜，随时都有倾覆的危险。林深咬紧牙关，将收纳瓶抵在胸口，瓶身的符文疯狂闪烁。全部力量，给我击中！他的怒吼声中带着一丝嘶哑。当佩剑刺入海魂兽心脏的瞬间，整只巨兽发出一声震天动地的悲鸣，化作一团璀璨的蓝色能量，如同一颗小型太阳，照亮了整个海面。回到船舱，林深将冒着蓝光的能量球缓缓推向威尔。能量刚一接触皮肤，威尔就痛苦地弓起身子，发出野兽般的嘶吼。他的身体周围环绕着蓝色的火焰，皮肤下的血管如同燃烧的岩浆般凸起。忍住，威尔！林深死死按住不断挣扎的威尔，自己的手臂也被烧得通红。随着能量的注入，威尔身上的诅咒纹路开始如同退潮的海水般消退，透明的皮肤逐渐变得坚实，重新有了血色。7天后的清晨，当第一缕阳光洒在甲板上时，船舱的门吱呀一声打开。威尔拖着沉重的脚步走出来，他的脸颊凹陷，眼周布满血丝，但眼神却明亮如星。他手中握着一把散发着银白色光芒的长矛，矛头镶嵌的蓝色宝石流转着神秘的光晕。这是海神之矛瓶，他的声音因为疲惫而沙哑，却充满了自豪。他能撕裂空间，穿透任何瓶中防御。说着，他随意一挥，空气瞬间被撕开一道细小的裂缝，海水从裂缝中涌出，又迅速愈合。林深接过神器，感受着从掌心传来的脉动。威尔，你做到了。他的声音有些哽咽，用力拍了拍对方的肩膀。有了这个，那些敢觊觎我们的家伙可得好好掂量掂量了。两人相视而笑，笑声穿过薄雾，惊起一群在桅杆上栖息的海鸟。在这片充满未知与危险的加勒比海上，他们知道新的传奇才刚刚拉开序幕。黑珍珠号的藏宝室弥漫着陈年朗姆酒与海盐混杂的气味，摇曳的烛火在石壁上映出扭曲的光影。杰克斯派罗踮着脚，像只蓄势待发的黑豹，小心翼翼地避开地板上散落的金币。那些金币在他经过时发出微弱的叮当声。他的目光死死锁定在陈列架顶端那个泛着金色光芒的小瓶子，时间之沙瓶。瓶口封印的符文如同活物般蠕动，闪烁着神秘的微光，仿佛在召唤着他。宝贝儿，终于要落到我手里了。杰克舔了舔干燥的嘴唇，三角帽下那双眼睛闪烁着贪婪的光芒，活像一只发现肥美猎物的狐狸，连鬓角的小辫子都因激动微微颤抖。就在他沾满海水的指尖即将触碰到瓶子的瞬间，一道清冷的声音从身后传来：杰克，你最好别做让自己后悔的事。林深倚在斑驳的门框上，双臂交叉在胸前，腰间的收纳瓶随着动作轻轻晃动，符文发出若有若无的嗡鸣。杰克的手瞬间僵在半空，脸上立刻堆起他那标志性的谄媚笑容，露出几颗镶金的牙齿。船长，我只是来欣赏一下这美丽的瓶子，对，纯粹的艺术鉴赏。他一边说，一边慢慢往后退，皮鞋却不小心踢翻了旁边装满贝壳的箱子，哐当一声巨响在狭小的藏宝室里回荡，惊得墙角的老鼠嗖地窜开。少废话！林深眉头紧皱，3步并作2步冲过去，伸手就要夺回瓶子。可杰克像只灵活的猴子，一把抓起瓶子就往外跑，还不忘顺手抓了把旁边的葡萄干塞进嘴里。后会有期了，船长。他的笑声混着海风从门外飘进来，跑出船舱时，他甚至还夸张地朝林深抛了个飞吻，三角帽险些被吹落。甲板上，咸涩的海风掀起杰克的外套，他背靠桅杆，望着手中的时间之沙瓶，胸膛剧烈起伏。有了这个，那些皇家海军、海怪，还有那个总摆臭脸的海神，都得给杰克斯派罗让路。我要永远当加勒比海最潇洒的海盗。他大笑着，用牙齿咬开瓶口的蜡封。刹那间，金色的光芒冲天起，天空中出现了一个巨大的漩涡，云层被搅动得如同沸腾的海水。杰克的身体开始扭曲变形，
皮肤下仿佛有无数条蛇在游动，伴随着一阵刺耳的撕裂声，他竟分裂成了3个。满脸胡茬的中年杰克率先落地，他肌肉虬结的手臂上布满刀疤，腰间别着2把寒光闪闪的弯刀，眼神凶狠的能吓退鲨鱼。落地时带起的劲风甚至吹翻了旁边的酒桶。头发花白的老年杰克拄着一根镶金的拐杖，杖头雕刻着狰狞的海怪。他布满皱纹的脸上挂着狡黠的笑容，浑浊的眼睛里却透着精明，慢悠悠地整理着歪斜的领结。年轻帅气的少年杰克吹着口哨从空中落下，手里把玩着一把精致的碎发枪，枪柄上还刻着火焰图案，脸上挂着玩世不恭的笑容，活脱脱年轻时的杰克翻版。这是怎么回事？3个杰克同时开口，声音重叠在一起，面面相觑，都露出了震惊的表情。中年杰克猛地抽出弯刀，刀刃在月光下闪烁着寒光。不管怎么说，先离开这里，这地方让我浑身不自在。少年杰克则调皮地眨了眨眼，朝远处的海鸥吹了个口哨，说不定这是海神给咱的新冒险。多酷啊！老年杰克摸着稀疏的白胡子，沉思片刻后说，我们得找个地方躲起来，这么高调，迟早被海军盯上。然而他们还没来得及行动，甲板就传来急促的脚步声。林深带着巴博萨、威尔等人追了上来，巴博萨独眼圆睁，弯刀已经出鞘一半，威尔则握紧佩剑，眼神警惕。杰克，看看你都干了什么好事。林深看着3个杰克，又好气又好笑，额头上青筋微微跳动。中年杰克立刻摆出战斗姿势，弯刀在身前划出危险的弧线，想抓我们，先过我这关，尝尝杰克斯派罗弯刀的滋味。少年杰克则笑嘻嘻地凑到林深跟前，甚至伸手想拍他的肩膀。船长，多个杰克多个帮手吗？3倍的杰克，3倍的快乐。老年杰克却拄着拐杖，慢悠悠地走上前，浑浊的眼睛里闪过一丝算计。我们可以合作，我保证，这3个我加起来比1个我有用多了。想想看，战斗、谋略，还有他故意停顿，朝林深挑了挑眉，欺诈，我们全包了。林深皱着眉头，摩挲着下巴思考了一会儿，他瞥了眼躁动的海面，远处已经有几艘船只的轮廓若隐若现。好吧，暂时把你们收进收纳瓶，但别给我捣乱，否则有你们好看。他无奈地说，同时握紧了腰间的收纳瓶。随着一阵光芒闪过，3个杰克被吸进瓶中，可即便在瓶里，他们也不安分。中年杰克挥舞着弯刀，把瓶中的海水搅得翻江倒海，浪花拍打着瓶壁。少年杰克对着瓶外做鬼脸，还把海藻编成滑稽的帽子戴在头上，时不时朝林深吐舌头。老年杰克则坐在一堆金币上，慢悠悠地擦拭着拐杖，嘴里念叨着，等着瞧，我们3个组合，以后定能在加勒比海掀起一场风暴。到时候整个海域都得记住杰克斯派罗的名字。林深看着收纳瓶里闹哄哄的3个杰克，摇了摇头，嘴角却忍不住上扬。他知道这3个杰克3重奏以后肯定会带来数不清的麻烦，但也说不定会成为他冒险路上意想不到的助力。毕竟在这充满未知的加勒比海上，一切皆有可能。而此刻黑珍珠号正迎着海风驶向那片神秘而又充满挑战的海域，新的故事正在缓缓拉开帷幕。全文完，欢迎大家点赞订阅我的频道，跟波波一起看小说。